这两天风大陆续传出一些状况。先来看是在彰化县员林市的元吉路一处拆除旧屋的工地今天上午在一阵大风之下，整排鹰架就这么样被吹倒了。那么巨大的声响吓坏了附近的民众，而且呢，倒塌的鹰架几乎占据了3/4的马路。还好当时没有人车经过，否则后果不堪设想。 上午11点多，附近的监视器拍到一整排的工地鹰架突然倒在元吉路的大马路上，巨大的声响吓坏了附近的民众，大家纷纷跑出来查看。倒下的鹰架几乎占掉3/4的路面，警方接获通报，立刻前往疏导交通。民众说，这条马路是员林的重要干道，平常车辆非常的多，尤其是上下班时间。所幸当时没有太多的人车经过。我想着人要想着保险。 发生鹰架倒塌的工地是一整排2楼透天厝的拆除工程，包商在工地架设鹰架，疑似风大，整片鹰架像骨牌一样被吹倒。本来是拢大好它倒落来啊，有一个人风伤头，风伤头啊，你也倒落来这差不多可能3点钟吧。 修3点钟啊，才恢复的安尼啦。不过有民众反映，包商疑似便宜行事，没有把鹰架固定好，才会被风吹倒。 咱普通的地大拢有，小拢会工地有办，这是讲要卡无办多迄边。安尼吼，这规个风啊，较靠规平才叫稳定。由于这个工地是员林施工所发照，公所也派员了解包商是否有疏失。业者他是没有申请拆除执照的，予以裁罚3万元整。公所除了依法开罚，也要求包商要加强安全措施。民视新闻李文华彰化报道。